美国东北地区遭到暴风雪袭击，麻州积雪已经超过60公分，波士顿地区的积雪更是打破2003年以来的纪录。华府所有联邦政府机关和部分学校关闭，维吉尼亚州到罗德岛多州宣布进入紧急状态。东北地区4年来首度发布暴风雪警报，飓风等级的强风刮起冰雪，每小时累积的雪量高达12公分，部分地区道路甚至机场的跑道都被大雪覆盖，无人铲雪，陆空交通混乱，陷入瘫痪，超过5500万人受到影响。到目前为止，也已经有3500个航班被取消。近年来最强烈的冬季暴风雪来袭，大雪下不停所带来的破坏和低温也将持续影响东北地区。